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Nick。今天呢，我发现我们家后院真的是杂草丛生，你们看。所以我决定呢，我今天要把这个后院的草啊，全部都除掉。那我也不确定会不会成功，因为这是我第一次使用割草机。你们知道吗？其实，在澳洲啊，每个男人都要会的其中一个技巧就是割草，因为每个人的家都有花园，都必须要会这项技能。我在我们家的仓库啊，也找到了一只这个看起来就是还蛮简易式的割草机。然后它这台啊，我发现它是吃电的，你们看，就是它一个插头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安全的，应该是安全开关，这里，然后这个就是它的那个开关吧，就是这样子，对，是这样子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另外一只手去扶的握把，然后这边里面应该就是它的马达，然后底座就是有这个。这里应该塑胶绳吧，然后我看它旁边这边有一个刀片，可能就是它等下转的时候会把草打到这个地方，然后割掉。反正我们等下就来试试看吧，我也是第一次使用这种东西。在开始之前呢、啊，我觉得我应该来换一个衣服。我觉得呢，我还需要一个护目镜，但是因为我没有护目镜，所以我只好拿我的墨镜。怎么样？看起来是比较专业呢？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我刚刚割完这一片啊，然后下来割这一片的时候，割到一半，结果这个里面它原本有一个甩绳是在打那个草的，结果断掉了，所以我现在没办法继续工作。那这是我第一次就是在澳洲拿了这种割草机啊，然后去做割草的工作，这样觉得还蛮好玩的。但是这个东西呢，其实它有一定的危险性，至少要穿个长裤啊，然后戴个护目镜，因为我刚才割的时候，其实那个草都会喷上来打到我的脸。然后如果你没有戴护目镜，万一打到眼睛啊，或者是说像刚刚这个甩绳突然断掉了，如果甩到你的脚的话，其实真的都会流血。所以使用这种东西呢，它还是有一定的危险性，大家要注意。那我觉得这种除草机呢，它虽然就是比较简陋，它就只要接电线就可以用了，然后也很轻。它相较于就是一般我们看到那种就是要加汽油啊，然后还在那边拉发动在那边拉拉了半死那种来比较的话，我觉得第一就是它的声音比较小声，然后也比较不会那么臭，因为加油的那种都有排那种烟味出来这样子。不过我觉得还蛮好玩的，第一次体验，毕竟在台湾，除非你是做这个工作，不然在台湾家里面也不会有草要喝吧，对吧？那如果你喜欢这影片，请帮我按个喜欢或者分享。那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就可以看到最新影片哦。我是 Nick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